哎，这上面咱们买的丝袜，你看说好不好看？嗯，好看，这颜色很显年轻。好看呢，嗯，好，这穿这件吧。好，好的。哎，头乱了，妈妈头。调皮捣蛋的小丫头，都什么都你的主吧？妈，我都不知道你还会盘头发，这衣服。就。 碰碰了，碰碰好，对不好？人家爱毁朋友，你就碰好俺，对不好？嗯。你叫什么，小豆豆？豆豆说，我跟爸爸一样，喜欢臭美。那小豆豆，你叫什么？他们。嗯。大家都说我比较适合形容式，你们是给我买几件形容式的裙子穿上。行啊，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。嗯。哎，咱这都准备好了。 不灵给你好看，好了吗？好了，好嘞，嘿嘿，好看吗？好看，小豆豆，看妈妈今天好看吗？啊，奶奶把妈妈打扮的哦。哎，老母你可顶上了喂。喏，好看，把奶奶口红又气死，把老爸呢还有老爹都喊上，这。老爹，老爹，哎，我们穿条面去，老爹，走。好呀，嗯，好。老爹换你好看的。 哦，好，这个西装，这个西装好看。哎呀，你这衣裳，倒霉！我准备给太太看看。哎，闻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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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闻
天给老爹买这个藤椅，老爹好喜欢呀。没事就坐在上面晃晃的。老爹，我们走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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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拍照片了。哦，走。哎，行，快走，快走。这样，哎，你看这个椅子吧。啊，好，真丑啊，好好的。朵朵，来，爸爸送你的花。来，拿着。哎，那明星花开得好漂亮呀！有句话叫“人间四月芳菲尽”，我们趁着油菜花开得最旺盛的时候，带着老爹家人一起拍一组照片，把春天给留住。去年来的时候呢，朵朵还在我肚子里面，当时肚子可大了。现在朵朵都已经这么大了，朵朵，你说一夜我都快一岁喽。媳妇，这边油菜花拍得好看。那我们进去了。嗯，好，从这边有个小路。哎，好慢一点哈，特别我老爹，我爸扶着我老爹一点。听我指挥哈，来，我来安排一下。来，四个大人把所有的眼神和你们的爱都放在朵朵身上，好不好？来。这不愧是隔代疼，爷爷奶奶真的是满眼疼啊。老爹和老爸拍一个，老爹来。俺家没你呀，年轻了，老了。媳妇拿着花帮你拍张美美照。好嘞，来，一二三。姨你好，我已经快一岁了。老婆，老婆，哎，送朵鲜花给你。妈的，我们俩来一组，来，来，像去年一样背靠背哈。好，这个感觉好。行不行？哎，这个有感觉。来，媳妇到我们俩了，来。猪八戒背媳妇，这个照片我早就想拍了。来，我现在很胖了，没事。来，我看，来，一、二。我们恋爱三天的时候，我就这样一直背着你，久了有十几分钟了，是不是？是的，走了十几二十分钟，当时我还瘦一点。以后还要把你养再胖一点。有一句话叫什么来着？叫。媳妇就要胖胖的，日子才能旺旺的，是不是呀？媳妇回家喽。